才问的是这个字夜，那这个梦没有夜，这个是什么四，对不对？四个什么？四个墙嘛，所以这个叫什么呢？四墙。他要问的是什么？四夜。四夜，四夜的运奇不奇，妙不妙啊？我的学生啊，每个都会的。你测一个字，他就会跟你测说你要算什么呢啊。那这个事业呢好不好呢？当然不好。为什么不好？他跟他说，你的家啊有四道墙啊，里面呢有一棵树，是那棵树在捣鬼，迟迟不开业，所以呢你事业不好啊。哦，这样啊，对呀，他家真的是有一棵树。那如果现在 HDB flat 呢，不可能有一棵树，有一棵小柳球啦，小小小小个的啦。但是他这样跟他解释，那么他就说怎样呢？回到家啊，叫他讲咒讲咒讲咒啊，三天后就可以了。哦，好，他就知道了。那么向哪里行呢？这个是东西南北，他说他的事业在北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这个是最后一个，我们写的时候最后一个是这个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后一个闭啊，闭关地是在这个地方。所以呢北方有路啊，北方有路，北属水，所以他叫他出海。哦，他出海之后呢成为一个大商人，很有钱。你看写一个字就定了你一生了。灵吗？很灵。那当然啦，那个皇帝，乾隆皇帝在旁边看，个鬼派啦啊，我也来试试看。他就坐下来，他说，哎，这位先生你要问吗？他就说，我不问，你帮我这个朋友算一算啊，你要不要看八字？他马上说不必，刚才是测字哦，他现在看他五官，他说他要结婚了啦，什么什么等等。哎，他说你当官可以当到三品，是劳碌的官，当然啦，他是四品带到四位嘛，啊，都陪皇帝的嘛，会耍的嘛，啊，哎，也很准，那皇帝就心痒痒啦，但是不可以给八字，皇帝是不可以给你八字，那么皇帝写什么呢？哎，皇帝就写了一个很有趣的啊，当然他说来你写一个。皇帝又写一个字，这边想想一下，好，那毛笔磨一下，他写了一个字啊，他写了一个什么呢？写了个一，不过还没写完呢，还没写完啊，叫一吹在地上，这个师傅呢马上什么跪下来拜他做啊，吾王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哇，皇帝就微服出巡嘛，最怕这种了。哎呀，皇灾几差，不要，Michael，哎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他马上啊，坐在下面讲话。啊，他说，我们就写在这里了哈，给大家知道。好，这张纸嘛哈，这样是一张白纸，对不对？他写了一个一，他跟他说，一到了地上是土啊，是不是一个土啊？是一个土啊。那也是一个王嘛，哪里是一个皇呢？你写着白纸啊，有个白啊，那你不是皇上是什么啊？羡慕我吗？有这样的阿公，你也可以叫我阿公，叫阿公。不过他老人家不在了，他在的话我就没有那么有钱了啦，啊，他东西不会刮痧给我了。那他保山给我父亲，我父亲保山给我啊，所以我父亲也是个风水师，但是我父亲比较喜欢建筑，因为建筑赚的钱比较多，跟人家看风水赚钱很少啊，一个才几百块几百块，讲很慢啊，所以我现在很轻松跟人家看风水，甚至呢一个月没生意呢也没事啊，所以为什么呢？他这个字啊很美啊，所以他就说啊，一个掉下来土写在白纸，那真的是一个皇，所以如果你们要
要向我学八字、学风水，你就要学这些，很奇很奥的东西，一点都不迷信。但是呢，这个人呢，很可惜，这个师傅很可惜，为什么呢？就快要死了。他说，只要见到皇帝，他就死了。没办法，那皇帝就疯子啊，就在他面前跟他说：“我赐你百年，能活百年。”哇，他说：“谢吾王，啊，万岁万岁嘛，啊，很感谢他。”但是呢，过两天呢，吃团年饭了就死了。啊，为什么呢？皇帝也没有办法改变你啊。所以今天我要跟你讲的这些，如果是我的老顾客、老学生，他们都会知道，我讲的东西后面都有一个故事，都有一个目的。我想要告诉大家，命的的确确操纵在自己的手上。但是呢，说真的，你们的机会比较少，要改变命运，你们比较少。为什么？没三十都四十了，我戏怎么啥场合掉了？要怎么改？来不及了。可以改一点点，但是不要改太多点啊！不要改的哇！什么乖，嫁一个好翁啦，哈，生一个好囝，卖了啦，就买表就好了啦，对不对？不要改太多。但是呢，我们的子女呀，因为以前呢，没有大巴又好，没有 HDB 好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没有办法知道怎么改命运。现在我知道了，我传授给我的子女，让他们改造他们的命运。改造命运第一个方法一定要用文昌，你一定要用这个。为什么？科技发达，很发达。科技发达的时候，如果没有学问呢，那就完了。那第二呢？一定要有道德，一定要孝顺。所以我们有一本书叫《弟子规》，我们有一本书叫《弟子规》，你们应该要读这本书。这本书你不会读哈，我有 CD 啊，我连 CD 都为你们准备了。你没有钱啊，我送给你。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我耳聋，我有汉语拼音。我不会看繁体，我有简体。你还有什么借口？但是这本书很多人把它当成是经。我有一个顾客啊，听我的话读一年，但是他读的是什么？他念出来的。弟子皆习圣人的书，你怎么把它当成是佛教的经本？这个不是这么念的，就是这样子读而已。弟子规，如果你们的子女没有弟子规，我可以保证将来要不呢就是不能成才，要不然就是犯官非，很灵验的。因为这本呢是在讲孝顺父母，所以很多人都忘记，现在尤其是现在的人，现在的子女父母都忘了，都反过来孝顺子女啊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啊，让你们的孩子呢学文昌，学弟子规。弟子规这本书呢，是很多人呢，他们出钱出力啊印给大家，那么每天都给孩子去听，或者你开来听，听了之后学怎么念《弟子规》里面有一句话啊，在这里呢建议大家把《弟子规》这本书放在哪里？文昌位啊，放在文昌位。那么你知不知道要唱歌学友所说的要唱歌的时候要怎样？要开喉，早上我们的喉啊。你试试看，会唱歌的人试试看，早上早早起来，你唱一首，很难听的，为什么？喉还没开，那吃饱了不能唱歌，会伤胃；睡觉不能讲话，会伤身，你懂吗？你不要睡觉的时候，老爷，不要在哦，爱坐啊去扫兵嘛，麦懂没？要讲话起来讲，懂吗？因为有些人呢睡觉的时候，他们喜欢念佛。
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不好，会伤身的、啊，啊，要记住啊，啊，什么观音菩萨，什么都念到完了啊。不过你们呢，如果哈、啊，用短论啊，很久很久的那个短论，好、啊、像看起来就惊人这样阴森森的哈，啊，阴森森的，我们的手指呢，应该要哈、啊，啊，这样子弯，对不对？把你的这个拇指哈、啊。放在你的第一指这样子，啊，来敲那个门，敲这样，大力一点啊，啊，等一下子，等一下子，进去，就叫里面的孤魂野鬼呢离开，不要吵你，他们会离开，懂吗？所以有些人开了、关了、锁了、脱了、做了。困起来啊？为什么？有可能是初犯到了，他们是站在旁边看你的啊，假西郎哦。所以呢、啊，千万不要在那边讲哇大悲咒，不要这样子念啊，那、啊、你得罪他们的、啊，是得罪他们的啊。所以要记住。那么最近一直很多 email 来写信来告诉我师父讲一点拜神的东西。要什么样拜观音妈啦？安怎大家大伯讲拜杯拜无杯啦？啊，问唔知到底是三五杯七，还是三七杯五啦？要你自己挑啦啊！有这样的问题，我在想啊，如果真的讲这个讲题的话，啊，完了，没啊，知道吗？因为新加坡拜神的人很多，今天呢，原本。